太礼貌。 一群人就聚集在高雄林园这间小吃部门口，一名灰衣男被围在中间。画面中左侧这名男子先是朝灰衣男狠踹了一脚，接着一记右勾拳直接重击男子头部。后方聚集的人也一同加入战场，朝着他猛 K 下手凶狠。警方快打部队到场，双方人马气焰未消，和事佬居中协调，人潮才慢慢散去。警方表示，两派人马会发生口角，是因为主嫌跟朋友在店内庆生，酒过3巡后，向同在店内的被害人询问厕所方向，因为被害人出言不逊，让嫌犯觉得很没面子，才会伙同友人要讨回公道。涉嫌人这一方在问这个被害这一方说厕所在哪里，被害这一方是跟他们回说是这个关我什么事。双方喝了酒，一言不合就大打出手，好好的庆生会也因为斗殴全变了调。3立新闻许世良、陈妙欣高雄报道。